天我就用鸡蛋壳给你做一个威风凛凛的龙来。准备的东西有彩泥、红绳、鸡蛋壳和吸管、一把剪刀、一个热熔枪。来吧，我们先把这个鸡蛋壳给剪下来，要把它边修一下，剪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锅盖撕的，咚。好了，又剪好一个。这个活直接交给我，我承包了，你直接干下一步。可以，下一步也很简单，其实就是画的功劳。差不多在这个位置画出一些三角形、锯齿状。这个线画完之后，我们沿着这个线给它剪下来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差不多一个线就这样描完了。就拿这个可爱的小剪刀给它剪一剪。还有时间，刚好就是我妈的本命年，36岁啦！不要提醒我。所以你才做这个龙送给我的。是的呀，做出来我就崇拜你。我不用你崇拜我，你把我零食价补充补充就可以了。最近我爸爸吃我零食都快吃的没标了。之前我抓的10多瓶饮料全给喝了，就剩2瓶了，欺负我生病不能喝饮料。你要是把这个龙成功给做出来，下次我再安排你去抓一回饮料补补货。如果这个我做成了，我在班上不得横着走啊，很多人来找我定制自己的小龙。你直接一拍视频就已经把教程交给人家了， 你还横着走。你趴着走吧。一共做了21个，做完成了。艾米现在又拿这个超级粘土来做龙头了，缺了两个小圆球。艾米，这个龙头已经做好了，那好霸气啊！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串龙身体了，在这个上面打好热熔胶，粘到这个龙头里。对，哦，这样龙头就更硬着了。看到吗？这样它就不容易散。接下来我们就用针把它的身子穿起来，穿，哇、哦，这个红线就进来了。过来之后，这里打一个结，然后我们再在这个上面打一点热熔胶。跟这个头连接上，哇，它粘到这上面，给它穿进去，穿到这个头头这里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我这个龙的大概已经出来了，现在我们来给它砌上两个尾巴，在尾部打一点热熔胶，装上去，够了，弄好了，给大家表演一下。九尾降龙出世，还是挺霸气的。大家觉得艾米做这个龙做的怎么样？我觉得还可以吧，就是这个身子有点短、啊、对，如果再加长一点，它估计就摆动起来就好了。它到时候长得意气风发的样子，我已经想象出来了。今天太晚了，下次再安排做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视频就结束了，明天再见吧，拜拜。